高雄轻铁年底特别完工，明年初要来通车试营运，因为大顺路车流量较大，为着要改善交通动线，交通局对即马开始开放10个路口会当倒弯。不过民众也伫咧烦恼讲，这倒弯式专用道，颠倒会限缩着直行的车道，或者塞车会变愈严重。交通局表示讲，会随时看状况来做调整。 汽机车接续通过路口，但斟酌看，几台车明明是直行煞开伫倒弯的道路顶悬。高雄轻铁二阶大顺路段特别完工，为改善车流动线，交通局开放双边10个路口会使倒弯，但当地民众烦恼开放倒弯可能造成新的问题。车多这么多的时候，还要再注意这一条线道路能不能直行，还是左转的车道，现在导致大家会变得困扰的情况越来越多了。义交啊，或者是警察，然后来这边指导啊，还是蛮多人都会把车直接开过去，或者是停在铁轨上面。 开放的路口会有倒弯的车道甲专用的号志，但大顺路段上下班车流大，民代甲民众烦恼，倒弯规划专用车道，毋是偏心式倒弯道，会占掉一条车道，造成直行塞车问题更加严重。对此，交通局表示，受限轻铁甲路的跨度，无法度设偏心式倒弯道。轻轨它布设在中间的车道，那无法削切调整布设偏心的左转车道，那所以我们采用了导引线、还有槽化线等标线设施，在上游大概50公尺的距离呢，引导直行车逐渐靠右，然后降低左转车对直行车的影响。 轻铁大顺段进前施工期间，专线禁止倒弯，造成汽机车拢爱西路通行，嘛引发部分民怨。交通局表示，会规划适合的路线，甲引导的标志指引改道，后续嘛看实际的车流状况，才搁做调整。记者陈焕武、柯建俊高雄报道。